今天我们继续看双狭缝的干涉啊，双狭缝的干涉。我们已经介绍过了，比如说这个是一个双狭缝，那么我们用一个点光源在这里产生的球面波，经过这两个 slit 的时候呢，它就产生两个同步光源，完全同步啊。好，那么这两个点光源呢，它们就向外扩散，它的波面向外扩散。比如说，这个是它的屏幕 screen。那么这里我们随便找一点 P 相对于这个 slit 中点，两个 slit 中点的距离它的这个夹角是 theta 啊 theta OK。 那么这两个点光源呢，它所发射的光到达 P 点的时候就有光程差，因为它走的路径差，路径不一样啊。比如说这个是 R1， 这个就是 R2 啊。那么我们在这里做一个补助线啊，补助线。那么这个角是 theta 呢，这个相当于就是 theta， 这一段等于 R1， 于是这一段呢就是 delta r， delta r 就是 r2 减 r1， 好，那么它是等于 d sin theta 哈， d sin theta。 那么它们到达这里，就是这个电场到这里跟这个光到达这里的电场，两个相差的这个 phase 啊，是 delta 啊，是 delta。好，那么我们就知道这个相差delta， 我们上次讲过，它是等于 2pi over lambda。d sin theta 啊，这是相差 ，OK。好，那么 d sin theta 呢，它是路径差，所以我们可以把它写成啊路径差啊。好，那现在我们就看这两个波啊，它到达这里，如果是E1 的话，它的 amplitude 啊，振幅是10，到达 P 点的时候，我们假定啊，第一个 slit 到达这里的时候，我们以它为准啊，这个时候它的这个向量，这不是 vector， 是 phase 啊，向量是这个样子的。那么它到达这里呢，因为跟这个有一个 phase difference 啊，所以我们就画在这里啊，这个也是10，不过它跟这个 slit 到那里的这个光呢，它的像不是 theta。Delta 啊，它的相差是 Delta， 于是啊，这两个向量在 P 点呢就合成一个合向量啊，合成一个合向量。那么这个合向量呢，我们称它叫做 EP 啊 EP。
好，那么根据这个三角形，根据三角形，这边的平方，电场的平方，等于这个平方加这个平方，就是两倍的一零平方，加上两倍一零平方 cosine delta， 本来应该是派减 delta， 啊，这里减 cosine 派减 delta， 但是 cosine 派减 delta 等于负 cosine delta， 啊，所以这个值我们就可以把它化成二一零的平方，一加上 cosine delta。那我们把这个倍角化成它的，把这个角化成它的半角，一加 cosine delta 等于两倍的 cosine 平方二分之 delta 哈，所以这个呢，我们可以把它写成四倍的一零平方乘上 cosine 平方二分之 delta， 二分之 delta， 这个是这个 EP 哈。好，因为 delta 是这个东西，所以呢，二分之 delta 就是 pi over lambda 乘 d sin theta 哈，所以我们就把它写过来，等于四倍的一零平方啊，那这个乘 cosine。Pi over lambda d sin theta 啊，好，我们令括弧里头 Pi over lambda 乘 d sin theta， 我们给它一个字母来替代它，令 beta 等于那个啊 beta 啊，于是呢，我们可以把这个写成 4e0 平方cosine 平方贝塔哈，这个地方的贝塔就是等于 pi over lambda d sin theta 啊，贝塔等于这个 ，OK。好，现在我们说这个一零啊，是每一个 slit 到达这个地方的电场，它的 amplitude。啊，这两个都是一零的哈，不过它们有相差就是了。那么一零的平方呢，就是一个波的振幅的平方，就跟它的强度成正比 ，intensity 啊成正比。所以呢，一零平方就是单独由这个 slit 的光照到 P 点的时候它的强度。啊，也是这个 slit 的光照到 P 点的时候的强度，一零平方。但是当这两个加起来以后啊，在这个地方产生的强度呢，是四倍的一零平方，不是一加一等于二哈，它是一加一等于四。好，那么我们就令这个强度。强度哈，intensity， 我们用 IP 来表示 P 点的强度啊，等于这个就是这个，因为这个强度是 cosine 的函数啊，那最大值就是它的一个好像 amplitude 一样哈。I 零乘上 cosine 平方贝塔，那这个地方的 I 零呢，是等于四倍的一零平方。每一个一零平方呢，就是单独由一个 slit 的光照到 P 点的时候，它的强度哈、啊、平。平方就是强度 ，OK。好，这个是这个强度。那我们把这个强度写仔细一点，
啊，我们说这个 IP 啊，它事实上是跟 theta 有关的哈，它跟 theta 有关的。我们把这个 beta 用这个带，啊，我们先写 cosine 平方 beta 好了，啊，它是等于 I 零 cosine 平方 pi over lambda d。sin theta， 啊，这是 P 点的强度。那就是说，我们现在要求的是什么呢？我们以这个为参考点，啊，跟这个夹theta角的这个地方，它的强度是什么？啊，我们以前讲那个亮纹、那个暗纹呢，是指最强。就是暗纹，亮纹，最暗就是暗纹，是两个极端。但是在最强跟最暗的当中啊，那么它有数值啊，并不是零啊。所以以前我们说，啊，你的光程差是波长的整数倍，这个时候那一点的干涉是一条亮纹。如果是二分之一波长的奇数倍，那一点的干涉就是暗纹，它只能知道暗纹的位置跟亮纹的位置。但是我随便找一个 intensity 介于最强跟零之间，你就不晓得它在哪里，它是多少，但是这个可以告诉你哈。所以我们就把这个函数呢，我们画出来，我们把它画出来，这个轴我们是用强度啊，那这个轴呢就是贝塔，贝塔就是括弧里头的这个量啊。当贝塔等于零的时候 ，cosine 零度是一，所以这个地方啊它是最强 ，OK。啊，这个地方的 intensity 我用颜色来画。好，这个是贝塔等于零的时候，这个地方是 I 零，啊，最强，哎，最强哈，啊。好，那么等到这个贝塔是二分之派的时候，就是这个，啊，贝塔等于二分之派就是零啊，对不对？啊，那再来呢？这零，这个是二分之派，我们写这个是二分之派，啊，好，再来就是派 ，cosine 派度它是。负一，但是平方又是正一，所以在这个地方啊，它又是最强啊，又是最强，又是等于 I 零。啊，到这个地方就是二分之三派，二分之三派啊，再过来呢就是二派，啊，二派的时候。它又是最强，好，这个是二派，这边也有一组跟它一样的东西了啊，一样的东西。那么，比如说这个是二分之派，派二分之三派，二派啊，那它也有一组。你们回去一定要看书哈，书上的画的就很漂亮。OK， 我这个用手画的不好看哈，你要看那个，你可以用 computer 来画哈 ，computer 我就画这几个就好了。这是负二分之派，这是负派，这是负的
二分之三拍，这个是负二拍啊，负二拍。好，这个曲线不是说它照到这个地方啊，这个地方会有曲线出来没有？不是曲线，它是说这个强度最强，然后变弱，变弱，变弱，所以它在那个地方的强度啊，在这个地方它应该是这样子的，中间有一个亮纹啊，最亮的 ，OK， 一道最亮的是这个，但是它不是整条都均匀咯，啊，这一条里面它中间最亮，然后往两边慢慢的变暗，是这样子的啊，然后在这里又有一条啊，比它跟它一样的哈，好，这个是 m 等于零，这 m 等于一，这个 m 等于负一，等等我再来看它，我们再来看 m 代表什么哈，这是 m 等于负二 ，m 等于正二哈，这么一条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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一条一条啊。你在这个地方看就是这么亮纹，亮纹夹杂，两条亮纹当中有一条暗纹，两条暗纹的当中有一条亮纹 ，OK， 啊，的相对应是这个样子的。好，现在我们就从这里头啊，我们来看它亮纹，我们现在只看亮纹产生的位置哈。亮纹产生的位置，亮纹的位置就是贝塔要等于正负 m 派，那这个 m 呢是从零开始，一二三啊啊，那个地方的 m， 我这里有写 m， 就是那个 m 啊，就是那个 m， OK。好，那么它是这个，而贝塔是什么东西啊？贝塔是 pi over lambda d sin theta 啊，它要等于正负的 m pi。从这个地方我们就知道，原来路径差就是等于 d sin theta。那它应该是等于正负 m lambda， 所以我们得到以前我们得的那个结果哈，那就是如果这 double slit 啊，这个光到达这里的时候，它的路径差是波长的整倍数的话呢，它是亮纹啊，那么暗纹的位置呢？我们也可以从这里看出来啊，暗纹的位置，那就是贝塔等于什么呢？它从这里开始，一个二分之派，三个二分之派，五个二分之派，它就是等于两倍的 m 啊，加一个二分之派 ，m 也是从零开始哈、啊。好，那么我们把这个带进去，这个是 pi over lambda d sin theta。要等于 2m 加一乘上二分之派，所以它的光程差 d 三西塔就等于 2m 加一的二分之一波长，所以光程差如果是二分之一波长的奇数倍的话呢，那这是一条暗纹，这个已经
讲了好多次了，对不对？很清楚了哈，不会再有问题了啊。那现在我们就来看，这在应用的时候，我们首先举一个很简单的例子啊，说明这个 double slit 有什么用？只是看这个亮纹暗纹吗？你们实验室有做过吧？有没有做过？做过哈。好，我们现在来看一个题目。如果我们有一个 double slit， 它告诉你这个 D 是多少啊， D 是多大，然后当它到达屏幕之间的这个距离也告诉你了。好，那么我们这里有一个数字哈，好，我们假定这个距离令它是 R， OK， 令它是 R。好，他现在告诉我们 D 是 0.2 个 millimeter， R 等于一个 meter。 距离这里一米，那么它在这里不是会产生亮纹吗？对不对？好，他说现在啊，第三条亮纹，我们看到第三条亮纹，这第一条、第二条、第三条，啊，m 等于三 ，m 等于三是这个算第一条，当中那个不算哦，当中这个是 m 等于零哦。好，这才是第三条啊。好，第三条亮纹，第三条亮纹，我们画一条从这里啊到那个地方去。我们假定这个角是西塔角，这个是我们的 P 点啊。他说这个亮纹呢，它到 central 的这个距离啊，叫做 YM 啊 ，YM，M 就是第几条了哈、啊，第几条？他现在告诉我们 Y3。啊 ，Y3， 它算出来是 7.5 个 millimeter， 7.5 个 millimeter。它现在要你求你所用的这个波，单色波啊，我们用做干涉的时候一定要用单色波啊 ，monochromatic light， 像你们用雷射，它就是单色的波。求这个波的波长是多少啊，求啊，求这个啊，我们应用来做实验的这个波，它的波长是多少啊，这个要怎么做啊，这个怎么做啊，那你就要想到双狭缝的干涉，它的亮纹是啊，亮纹是这个啊，亮纹好，那么我们解的时候啊，亮纹好，亮纹根据我们的 delta R 路径差，它是等于
M lambda 啊，那么还有呢 ，delta r 它是等于 d sin theta， 根据这个。这个是 delta r， 啊 ，delta r， d sin theta。好，我们现在要把这个距离也拿进来啊。那我们就说，因为这个角小得不得了，啊，我们可以马马虎虎当作 sin theta 就是 tangent theta。那 tangent theta 就是对边比邻边，那它就等于啊 d 乘上 ym over r， 所以 delta r 又等于这个，然后 delta r 在双狭缝的这个结构的图形上面又是这个，所以这两个就相等。这两个量相等，那我们就可以求出所以我们就有 M lambda 要等于 YM 乘上 D 乘上 R， 我们现在要求的是 lambda 对不对，好 lambda 它就等于 M over r y m d， 好，现在我们可以把数字带进去啊，这里都有了啊。如果 m 等于三的时候，啊，那么 lambda 就等于 y m 7.5 个 millimeter。7.5 乘10的负3次方 meter， 我们要把它化成 meter。好，这是 ym。d 呢 ？d 是0.2个 millimeter， 啊， 0.2 乘10的负3次方个 meters。好，那么这个是3 ，r 是1 meter， 你把这个除一除，它是500乘10的负9次方公尺，那我们可以化成 nanometer 啊，负9次方正好是 nanometer， 就是目前社会上最热门的纳米哈，那就是500的纳米。500个 nanometer， 那你用的这个使用的这个镭射光啊，它的波长就是这么大 ，OK， 啊，这个是一个很简单的一个应用。好，我们现在再介绍一种东西，有介绍一个实验，我们底下就可以介绍薄膜的另外一个用途，啊，就是可以就。干涉的另外一个用途就是薄膜的干涉，我们可以求薄膜的干涉啊。好，那么我们现在要看的就是光线反射的时候，是相变 change of phase 啊。那我们要介绍的这个，它叫做它这个仪器叫做 Lloyd's mirror 哈 ，Lloyd's mirror。好，它拿一面镜子，很平滑，很平滑哈，平滑的就是。
上看起来就跟镜子一样。那么这个地方是空气，那这个物质呢，它的折射率是 N2， 那么底下当然也是 N1 哈，我们就不管底下了哈。好，现在我们有一个点光源，比如说在这里 S1 啊，那么它因为是点光源呢，它的光是四面八方啊，四面八方都辐射出去的啊，四面八方都辐射出去的，这是点光源。好，那么我们就看两条光线，假如你的眼睛啊摆在这个地方，眼睛摆在这里看啊，它有一条光线直的射入你的眼睛，这是一条，那这个就射不到你眼睛呢啊，这个射不到啊，但是还有一条可以射到，它就是经过这个反射以后也可以到你的眼睛，于是就有两条光线到你的眼睛呢，对不对？这两条的光程一样不一样啊？走的路径不一样啊？它都是同一个光源出来的，所以它一定是等于说同步光源，有两个 slit 哈，有两个光源到你的眼睛，但是它的这个光程不一样哈，因为一反射回来，你看这一条线呢，你不知道它从这里来啊。你以为它是从这个地方来啊，这就是它的像啊，这就是它的像啊，这就是它的 image 啊。S2 是 S1 的 image， 它的像，就好像是这个光源射到你眼睛，这个光源射到你眼睛，就有两条光就有两条光程。好，它的光程差呢，就如果你的眼睛慢慢在这里看哈，慢慢慢慢慢慢往下看，往下移，当然这个路径这一条都差不多了哈，就是这一条会有所改变，你会看到哎，一下子是亮纹，再往下又是暗的，再往下看又是亮的，再往下看又是暗的哈，会一下子暗，一下子亮，一下子暗，一下子亮，啊，好。当这个眼睛啊最接近这个地方的时候，最接近这里，那就是啊，它，我们当然把这个也挪下来了哈，啊，一条直接到眼睛，另外一条呢？稍微有一点反射，我们假定哈，稍微就是并不是完全一致，稍微有一点反射，那么这个光程就越来越小哎，你这个越来越接近的话，这两个光程就越来越小哎。当你到达这个位置的时候，它的光程应该是多少？变零，对不对？两个应该是零啊，啊。两个应该是零啊，当眼睛镜面位置的时候，他看到的是暗纹啊。我们假定哈，现在是 N2 大于 N1， 它从 N1 到 N2， 从 N1 从小折射率到大折射率，有这个现象。那也就是说，当这两条光
光程是一样，只不过有一个是反射的，另外一个是直接到眼睛里头去了，结果它的干涉是暗纹，那就表示什么呢？表示反射的这个光啊，它因为反射的缘故，把它的像角改变了一个二分之派啊，改变了一个派度啊，就是它的 change of phase 啊 ，phase 的改变就是一个 delta 啊，就是一个派度啊。这个显示哈、我们现在看是 N1 要小于 N2 哈、有这个情况，反射后产生拍度的相变啊，但是如果 N1 大于 N2 啊，它从大折射率摄入小折射率物质的面再反射，没有相变啊，没有相变。OK， 好，那现在我们在这里哈，记住啊 ，N2 大于 N1 的时候哈，反射有相变，反射光有。派度是相变，如果 N2 小于 N1 啊，反射光没有相变，这要记住哈，这要记住。以后我们在薄膜的干涉的时候啊，就要看这个。你改变一个拍角度的像角啊，就相当于它的光程增加二分之 lambda， 或者是减少二分之 lambda 啊。OK， 通常我们都把它当作增加二分之 lambda 啊。好，那么我们会了这个以后，接下来我们就要介绍薄膜的干涉。这个现象呢，我们常常看到，啊，常常看到。比如说，你下雨天，现在下雨天，你在马路上走啊，常常看到那一滩水呢，浮了一层油。你怎么知道是油呢？因为它上面呢、啊，五颜六色会变哈。那个变化就好像你们以前看卡通片啊，那个巫婆、啊、煮的那个什么毒药汤一样啊，那个样子。为什么会有那种颜色？为什么会变来变去？还有，当你看这个小孩子吹肥皂泡的时候啊，他在太阳光底下，肥皂泡表面也有这个，也有这个彩色出来，而且这个彩色呢也会改变啊，也会改变。那这个到底是什么样的现象呢？这就是所谓的薄膜的干涉。我们分好几种情况来讨论哈、啊、你要把这个了解了以后呢，你才会遇到问题啊，你才会处理哈、啊。首先我们看第一种肥皂膜，就是皂膜，皂膜的干涉，肥皂膜啊。
好，当我们吹一个肥皂泡泡，那么这个泡泡呢，它那个沫两边都是空气啊，沫的两边都是空气，所以我们就把这个沫呢，画成这样，我们把它放大哈、啊，放大以后啊，变成这么大啊。好，这边 N 温是空气啊，空气。好 ，N 2呢是罩沫。那这个又是 N 温，又是空气啊，它的结构是这样子的。那么在罩沫来说，以我们的图是 N 温要小于 N 2，肥皂泡沫它的折射率啊要比空气来得大啊。好，我们看的呢都是垂直入射。啊，比如说罩沫在这里，我们看垂直入射，然后它垂直反射回来到我们的眼睛哈，都是垂直的。不过我们画的时候啊，你不能画完全垂直，因为你画完全垂直，它回程的那个光线你就看不出来了哈，就画不出来了。所以我们稍微画斜一点哈，其实它是垂直的哈，垂直入射。好，现在我们看。光线从这里来，这是入射线，入射线。它到了这里以后呢，有一部分马上就反射，啊，马上反射。然后呢，有一部分折射，折射以后到达这个界面呢，它又反射，因为波到两边的介质不同的时候啊，它就会有穿射波跟反射波啊，哈啊，这个波反射到达这里以后，当然它还有一部分，还有一部分会反射了，但是有一部分呢，它就折射，折射以后啊，这个光就到了人的眼睛里头去了啊，你就在这里看它。啊，在这里看它，因为这个光是同一个出来的，啊，到达这里以后呢，一条直接去眼睛，一条经过这个再反射回来，再到他的眼睛，于是他就有光程差。我说过，这是垂直的哦，那就是说，这一条线是这样子，这一条线也是这样子哦，这一条线这样，这一条线也是这样。你如果真的画垂直，你就看不出来有两条线啊。我们稍微画斜一点，其实它都是啊垂直进去的哈。啊，我们假定这个沫它的 thickness 厚度是 t， 厚度是 t， 啊，你在这里可以看到亮纹，你也可以看到暗纹呢，对不对？啊，我们当然看亮纹好了，暗纹没什么好看的哈。我们看亮纹，它亮纹呢，产生亮纹的条件是什么？两个光到你眼睛里头，它就是看光程了，对不对？看光程啊，光程要等于，这里留一部分，我等着要写别的东西哈。波长的整倍数，这是亮纹，这是亮纹。好，但是波这个光程是什么东西呢？当然是这个东西，去一次回来一次，两倍的 t。但是以前我们讲 double slit 的时候啊，那两道光线都是在真空里面走。所以就直接把那个长度差当作是光程，但是如果你这个光不是在空气里头走，是在某一种介质里头走，而这个介质的折射率是 N 的话呢，
那你这个光尘呢要乘上一个 N 啊，要乘上一个 N， OK， 就说你真正路径差要乘上一个 N 啊，所以它这个地方的光尘呢 T 2T 啊，但是它的折射率是 N2， 所以要等于两倍的 N2T， 这个是单单看它的光程。但是它现在有反射，反射会改变它的相位，对不对？会改变相位，你要把反射也考虑进去。好，你看我们假定这一条的相位是零好了哈，写来做参考。它从小折射率射入大折射率再反射，有没有改变？相位有没有改变？我们刚刚说有没有改变？啊，小到大的时候，小到大的时候改变了，小折射率到大折射率改变了啊。所以呢，你要怎么样？要加上啊二分之 lambda。啊，因为这是光程呢、啊，我们啊，你这个拍角拍的相差就是二分之一 lambda 啊，好，于是我们就从这个地方就可以知道哦，它二 n to t 是等于 m 减二分之一的。lambda 啊，那你如果是减二分之一 lambda 的话呢，你这个 m 就从一开始，没有什么负二分之 lambda 哈、啊。如果是你这里是负的，将来这个就变成 m 加二分之一派，对不对？二分之一 lambda， 这个时候 m 就从零开始啊，就从零开始 ，OK 啊，就这样子，好、啊。这个就是量文了哈，这是量文。好，那么从这里，我们就可以求出它的波长，啊，波长是等于二 n to t m 减二分之一啊。好，这个相当于四倍的 n to t。2m 减1，就是说你所看到的这个波长啊，跟这个有关啊，跟这个照末的折射率，跟那个时候的厚度有关，还有它是第几条量纹哈、啊。但是这个肥皂泡沫在空气里头跑，风一吹，哎，它这个厚薄会改变，你知道吗？它这个厚薄会改变啊。有时候本来是亮纹的，本来是亮纹，这厚度一改变，它变成暗纹了哈、啊。或者是说，哎，这个某一种厚度的时候，它是这种颜色啊，变成另外一种厚度也是亮纹的话呢，它又变成别的颜色了哈。啊，是这样，或者是说它的部位不同啊，射到你眼睛里头去的这个颜色就不同啊。好，这个是照末啊。其实啊，你主要的就是要把这个式子写出来哈、啊，要学会写这个式子啊，学会写这个式子。好，再来我们就看水面上的油墨。那我们现在看水面上的油墨，好，我这里先写 N1 小于 N2 又小于 N3。好，我们这个是一层油的薄膜，
然后它底下呢是水啊，这个是水啊，这个是水。好，这上面是空气，这是 N1， 这个是 N3， 这个是 N2。 好，这个这一层是油墨。油墨，现在我们如果有光线垂直的射入这个油墨，假定是太阳光啊，它各种颜色都有啊，那我们就稍微画斜一点啊，稍微画斜一点，这个是入射光。然后到达空气跟油墨的表面呢，它有一次的反射。好，然后它就折射到水面。好，然后从油墨到水面又一次反射，然后再穿射。穿射没有相变哈，穿过去啊，或者折射没有相变，只有反射才有啊。好，那么这个时候呢，就到达你的眼睛了啊，到达你的眼睛里面来。那这两条就会产生干涉，干涉到底是暗纹还是亮纹，就看它的光程啊，看它的光程差。如果这个油墨的厚度啊，在某一个地方正好是 T 的话呢，那我们现在就看它的光程。亮纹。好，你就按 Delta R。如果是亮纹的话，它一定要是波长的整倍数啊，条件是这样。然后我们再看它的光程差是什么啊？首先就看真正它的光程，两倍的 T 乘 N2， 这个是它的路径差，二 N2 乘上 T， 然后你还要看它反射所产生的相变。我们假设这个是零，它第一次反射从小折射率到大折射率，这个是要变，有一个相变拍度。那这个呢，它折射没有变，没有变，但是它反射的时候也是从小到大，也是从小到大，所以它又在这个地方变了一个拍度，然后再穿射过来没有变，又是拍。好，这两个对它来讲都是改变拍的话，那它有没有相差？有没有相差？对，到眼睛就没有啊，啊，两个都没有啊，两个都是拍。那就是相差是零啊，或者说一个拍一个负拍，它相差是二拍啊，二拍也等于没有相差啊，所以呢这里就是加一个零啊，就是说反射并没有改变它的相位差。所以这个时候呢，我们就可以知道它的 lambda 是等于二N2T over M 啊，就你在某一种厚度的时候会产生某一种波长的亮纹。如果这个风一吹啊，水面上的这个油墨的厚度就不同了啊，它会从一种颜色变到另外一种颜色啊，因为厚度改变了啊。或者是说这一滩油里面
每一个部位的这个厚度不一样啊，有的地方是黄颜色的是亮纹，有的地方是红颜色的是亮纹，有的是绿颜色的亮纹，所以你就看到这个表面的这个亮纹啊，奇奇怪怪的哈，看起来很不舒服哈，那种样子 ，OK。如果你要看暗纹的话，也可以哦，啊，我们要看暗纹。如果指定要看暗纹，啊，那你也是照这个办法 ，delta r， 啊，你先看暗纹呢，它是 m 加上二分之一波长 ，m 从零开始。那现在就真正看它的啊，这是二 n to t 还是零啊？同一个东西啊，对不对？啊，那这就是暗纹了 啊， 啊。那是 m 是从零一二三啊开始。这也是 m。好，那么这个是油墨啊。你们这几天路上走，看到有一滩油，你就不妨在那里多看几眼啊，看看它是不是像我们讲的那个样子。还有一种就是玻璃上面，我们玻璃比较贵的话，它就镀了一层墨啊，那个 coating， 它有一层 coating。啊 ，thin coating， 那这层墨啊，它就是要让某一种波长的光过不去。比如说，我们要把紫外光啊过滤啊，让紫外光呢过不来啊。好，那么这就是玻璃它镀墨哈。玻璃的镀墨，我们现在看这个玻璃的镀墨，它是什么样子的呢？它有一点像那个样子哈，它也是一层薄膜，然后薄膜的下面呢就是玻璃，然后这个上面是空气啊，这是 N1， 这是 N2， N3， 好， N1 是空气， N2 这个地方是墨啊，镀的一层墨，某一种物质的墨啊， N3 这个地方就是玻璃。好，现在也是一样，我们通常你要过滤这种光线呢，都是针对着这个垂直入射于你眼睛的这光线而言哈。你旁边射进来的，我们就管不了那么多，你管到垂直的就管不到旁边的哈。好，我们假设进来的啊，入射波到达这个地方呢，有一次反射，然后它这个地方穿射，然后再反射，然后再折射，这跟刚刚一样了哈。那因为它是 N1 啊，小于 N2 又小于 N3， 所以说这个是零的话呢，这个是零，这个要变拍，这个也变拍，这个穿射出去就不变，也是拍，拍还是拍。所以到达眼睛的时候啊，没有相差啊，就说它的像没有差啊。那么好，那么我们玻璃镀墨就是往往就是用在这个无反射，对某一种光线呢，不是所有的光哈，无反射是 T
条件，没有反射，就是说你在这里头看到的这个地方的干涉要是一个暗纹啊，要一个 destructive interference， completely destructive interference。 所以它的条件就是 delta R 要等于 2m 加一的二分之一波长，这是它的条件哈，这是暗纹 ，OK， 也就是暗纹了。好，那么它现在的光程，记得要乘一个 n2 哦，这个是 t， 你薄膜的厚度是 t， 那就是二 n2 t 加零。OK， 好，那么这个地方的 m 是零一二三。好，当我们眼睛要度薄膜的时候啊，当然要越薄越好啊，越薄的话你材料比较少啊，你这个成本比较少，然后你戴起来呢也会比较轻嘛，对不对哈？所以呢，我们要讲究它的最薄的薄膜厚度哈，最薄的厚度。那我们就是看这个 t 啊，从这个地方我们知道二 n 2 t 要等于，那这个时候就是 m 等于零啊。m 等于一就厚一点 ，m 等于二就更厚一点呢、啊，所以它是等于二分之一的 lambda， 所以我们可以算出来它的 t 相当于四倍的 n 2 lambda 2。其实它我们就可以说你这个薄膜最薄最薄差不多要这个。波长啊的四分之一哈，四分之一 ，OK， 好，这个是玻璃的镀膜哈，它的这个干涉条件